达令无碍，慈王美利坚，安心疗病，速去速归。蒋介石前去送别爱妻的那天是1942年11月17日凌晨，山城的雾还是很浓，浓得让人有些担心飞机能否安全启程。可看一看担架上的宋美龄，是那样的消瘦，那样的虚弱，实在是越早就医越好。几句简单的道别之后，在蒋介石的亲自监督下，几名随从将担架抬上了飞往美国的专机。几天之后，消息从纽约传来，蒋夫人的病情好转了，但宋美龄并没有像蒋介石所嘱托的那样速去速归，她这一去就是7个月。宋美龄有病，千真万确。什么病呢？可能大家都注意过，宋美龄非常爱穿旗袍，但您可知她的旗袍必须是纯丝制的，因为她患有非常严重的皮肤病。据宋美龄的外甥孔令侃回忆，一旦发作起来，即全身红肿刺痒，感觉100只手都挠不过来，痛苦至极。根据医学专家的分析，宋美龄得的很可能是过敏性荨麻疹，暂时重庆缺医少药，把她送到美国去治疗也是在情理之中。但关键在于，再严重的皮肤病恐怕也用不着大夫看7个月的时间吧。难道说蒋夫人还有别的病吗？有，宋美龄真正的病是心病。怎么治呢？要钱，要更多的钱。1941年12月7日，日本偷袭珍珠港，4日太平洋战争爆发，中美之间形成战略同盟，结为了世界反法西斯大业中同一战壕的伙伴。这使得之前已经小有成绩的美国对华援助事项有了突破性的进展。1942年6月2日，常驻美国的国民政府外交部长宋子文与美国国务卿赫尔正式签署了中美租借协定。依据这份文件，中国将从美国获得援助总额跳涨至将近10亿美元。将近10亿美元确实算得上是历史性的突破，但多乎哉？不好说。相对于二战期间美国向另外两个盟友英国、苏联提供的400多亿美元的租借援助，10亿美元实在只是个零头，对于艰苦卓绝的中国抗战来说只是杯水车薪。而这也就是宋美龄以疗病之名秘密赴美的真正原因。她将以中国第一夫人的身份告诉西方更多真相，争取更大的支援。1943年2月18日，在医院蛰伏了11个星期的宋美龄走上了美国国会的讲台，她以娴熟英语将中国军民英勇抗击侵略者的事迹介绍给了美国政府和人民。 And to help bring about the liberation of man's spirit in every part of the world。在接下来的3个月间，宋美龄先后在纽约、波士顿、芝加哥、旧金山、洛杉矶等美国一线城市进行了7次公开演讲，宣传中国军民在抗日战争中所表现出的崇高牺牲精神，向美国及全世界人民传达了反法西斯战争最终必将胜利的坚定信念。在7个月的宋玄峰的影响下，美国的对华援助，尤其是在军事物资方面的支持，呈几何倍数突飞猛进。而至于来自美国民间的认同，我们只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就足以表现。在由《时代周刊》向订户发起的支援英勇的中国人民活动中，各界现金捐款就高达25万美元。
而至于食物捐助、慰问生员等等，更是不计其数。但所有这些却彻底惹恼了一个人，一个同样姓宋的人，宋子文。据美国驻华使馆秘书谢伟斯披露，打从宋美龄计划访美开始，身为国民政府外交部长宋子文就完全公事公办的建议蒋夫人不要访美，而等到宋美龄来了，宋子文又不予协助，并且一再催促小妹，说她停留太久会不受欢迎，应该回去。而对于哥哥的种种不配合，宋美龄显然也是极为不满。在写给蒋介石的信件中，她非常直白地报告，宋部长在美大权独揽，极难共事。20年前娇嗔的叫人家大哥哥，如今冷下脸来称呼其为宋部长。这对在美国留学期间曾经相依为命、亲密无间的兄妹俩，都是在为自己的国家争取援助，怎么会一下子就闹得这么僵呢？难道说看到妹妹大获成功，宋子文还在吃醋不成吗？要了解宋子文和宋美龄之间如此闹僵的缘由，还得说回到1939年，抗战打得越发艰难，金钱、物资、装备、军火，直至政府国库日渐捉襟见肘。孔祥熙身为行政院长兼财政部长，毫无作为。当时国民政府急需英美势力的援助，可让孔祥熙去筹款，死活就是筹不来，反倒是有关他中饱私囊、大发国难财的新闻屡见报端。这一来，甭管孔祥熙平时有多么顺从于小妹夫，蒋介石也受不了了，他亲赴行政院降了孔祥熙的行政院长一职。而既然是打了一个，那必然就要拉回一个，蒋介石又找上了宋子文。1940年6月，宋子文欣然接受蒋介石的邀请，以蒋私人代表的身份赴美求援。您可能会觉得奇怪了，宋子文这个人怎么就这么给点阳光就灿烂呢？难道他被自己那个蒋姓妹夫坑得还不够吗？您问着了，要是别的事儿，宋子文可能真的就不管了，但是去美国非他莫属。孔祥熙筹不来的款，他宋子文就能筹得来吗？能有这么大的把握？这事儿咱们得客观的来看。要说商财经验，宋子文可能确实是稍微强一点，但这绝对不是最重要的。且不说战时的巨款，就拿咱们老百姓做个比方，生生的去跟外人要钱，甭管是装可怜还是赔笑脸，恐怕对方都会扔出一句，凭什么呀？哎，宋子文真正比孔祥熙高明的地方就在于他把这个凭什么给琢磨透了。来看一下这张在美国注册上市公司的第一号股票，企业名称是中国国防供应公司，而在公司注册人和持有人栏中所填的名字赫然就是 TV 宋，宋子文。1940年抵达美国之后，宋子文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成立这家公司，业务职责简单而明确，落实美国援华款项及租借物资到岸，并转运中国内地。而至于援华的钱物怎么能到达中国内地呢？就需要宋子文的这家环节承包商来干了。而这就是宋子文想明白的那个凭什么。拉钱绝非动动嘴跑跑腿就能搞定的，即便是嘴皮子磨破腿肚子跑软，如果对方没有好处，怎么可能给你呢？美国人实际的很呐。那么如何才能让对方得到好处呢？有钱大家赚即可。从名称看，
宋子文的企业是供应中国国防的，但是其中聘用的高管却是一水的美国人，而且那都不是普通的美国人。这里边包括罗斯福总统的娘舅德拉诺，美国总统安全事务特别助理霍普金斯，美国陆军部助理部长麦克罗伊等等，职位身份算不得最高，但每一个都握有实权。对于美国的府院政治体系，宋子文实在是搞得门清，聘用了美国高管，那就等于是在政府外围先拿下了一批利益集团。无论是金融中转还是军火物流，想从中间环节捞好处，这批本土的利益集团自然会跳着脚的渗透钻营，替中国游说，游说成了油水也就来了。这一招的能量实在惊人，到美国四个月后，宋子文就拿到了首笔援助2500万美金，只是抗战以来美国向中国提供的第一笔现金贷款。仅仅一个月之后，1亿美元的信用贷款又接踵而至，钞票源源不断，连带着公司的利润也是蒸蒸日上。您还记得之前看到过的那张股票吗？成立5年不到，中国国防供应公司在美国上市，股票面值100美元，100美元一股，贵呀！这么高的面值，说明公司业绩优秀。您想想，宋子文的这家企业之前得赚了多少钱，而在上市之后又得圈到多少钱？当然，这些都是后话。单看宋子文因此所获得的政治利益，已经不得了了。1941年，国民政府颁布任命状，宋子文担任外交部长一职，常驻美国，全权管理美国对华援助的事宜。这位蒋介石的大舅哥，终于重新回到了决策中枢。扬眉吐气吗？有的，有的。宋子文接下来赴美筹款这个扎手的任务，等的不就是这一天吗？一来他向妹夫蒋介石证明了你没我不行，二来他给了姐夫孔祥熙一记窝心脚，你就是不行，三来多年抗日的诉求得以如愿，自己的政治影响力和经济效益双丰收。但为什么细细想来总觉得哪儿不太对劲儿呢？说出来都新鲜。从古至今，有哪国的外交部长会是常驻国外的呢？按照大姐宋霭龄的意思，宋子文应该当的是驻美大使。由于此前宋子文在筹款期间处处替美国人谋利益，时任驻美大使胡适愤而辞职。就在胡适前脚刚走不久，重庆那边宋霭龄就来找蒋介石了。他热切的举荐，现如今对美关系是党国的头等大事，驻美大使除了大帝再无别人合适啊。对于大姐，蒋介石一般都会言听计从，但这一次他沉默不语。在宋霭龄诚恳的目光背后，他仿佛看到的却是孔祥熙那张深不可测的胖脸，哈哈哈哈的在笑个不停。大姐和大姐夫那是怕宋子文回国抢了孔祥熙财长的位置。蒋介石他不傻，他可不能让别人像这样牵着鼻子走。不过既然大姐都发话了，他又必须维持好家族政治的平衡，于是便有了他那个奇怪的任命，新任驻美大使魏道明，宋子文担任外交部长，但却常驻美国。而这一切幕后交易，宋子文显然是不知情的。虽说对于驻外外长的这种安排狐疑不止，但是
他还是接受了。常驻美国更方便壮大他的经济利益网，同时外长的身份还能保证他把对英美外交完全划定为自己所掌控的禁区，何乐而不为呢？但宋子文的算盘显然打错了，他无论如何都想不到，就从此刻开始，一场专门针对他的暗算已经悄然启动。而暗算他的人既有他的大姐、大姐夫、小妹夫，同时还有他最亲最爱的小妹，那个终将闯入他禁区的女人宋美龄。在宋美龄访美之前，中美之间的政经交往基本上属于宋子文全权掌控的专属区，他经常可以和国人夸耀自己是美国政坛高层的座上宾，夫人张乐怡和罗斯福夫人那更是私交深厚等等。但妹妹的到来不仅喧宾夺主，看看连美国总统都在追捧的架势，这简直是反客为主了吗？埋头苦干小三年，赶不上妹妹的七个月，宋子文的心里可能会有些酸溜溜的，但仅仅羡慕嫉妒恨可绝非就是两个人互相掣肘的理由。兄妹真正相争的其实是对美外交的主导权，到底谁说了算，这才是大问题。依照宋美龄的想法，争取美国援助物资应该一次尽量的多要，今儿来点明儿来点不是个事儿。此外，兄长公司里高薪聘用的管理层全都是外国人，这点也很过分，那些个老美能明白进而顾及到中国的需要吗？最重要的是自己的这位大哥在对美事务上只手遮天，说一不二，这又怎么可以呢？宋美龄实在是个聪明女子，她挑出来的毛病全都是宋子文不足为外人道的小猫腻。就拿争取援助的量化标准来说，整着要比大的固然好，但零敲碎打会让宋子文的成绩单更加的丰满漂亮。而至于外国高管，那本来就是宋子文耍的政治手腕，他还要指着这些利益集团的代表们帮着他以钱生钱呢。公司最终在美国高调上市就是明证，可当时的中国是蒋家的天下，宋美龄是宋子文的小妹，这没错，但她更是蒋委员长的妻子内助，任何旁人在国家事务上都绝不可以拥有超越领袖的权利。而至于什么自主决策，更是连想都不要想，哪怕是自家大哥也甭想。当国家权益之中越来越多的混杂进了个人的私利，宋家兄妹之间的关系也就越来越紧张并且微妙。紧张自不用说，而微妙呢，就妙在了蒋介石的态度上。接到宋美龄的来信投诉，从来就没喜欢过宋子文的蒋介石本应该毫无条件的站在爱妻这边，但这一次他却出奇的冷静。1943年5月16日、17日、18日，蒋介石连续发了3封电报，主旨调和兄妹关系。16日的电报是特别发给宋美龄的，其中是这么写的：如与文兄出席会议时，请遇伤文兄，应请其代表发言，而无碍竭力协助之，如其言有遗漏之处，则再由无碍代其补充说明之可也。演讲好好讲你的，但如果是会议谈判场合，还是得听你哥的。蒋介石一封电报就确立了主从关系，而17、18日两天的电报则应该算是分别叮嘱兄妹二人再次强调由谁拍板的原则。给夫人的
不与子文态度一致，给送子文的呢，三妹必与兄一致，并请兄代表发言，彼乃从旁协助，请勿念。这是什么情况呢？蒋介石就不怕老婆跟他急吗？放心，至少当时还不会，毕竟电报发出的时候，宋美龄抵美也就刚刚半年。夫人外交的效果到底如何，蒋介石心中没底。况且光凭妻子一介女流去和宋子文经营了几年的利益网络抗衡，也绝非明智之举。此时蒋介石还用得上宋子文？当然别忘了那句老话，此一时彼一时，用得上和用得久那完全是两码事。宋美龄在信中列举出兄长的那些过失，尤其是自行其事、大权独揽一项，蒋介石能不在乎吗？当他最终可以确定在和美国人打交道这件事儿上，老婆已经完全可以取代甚至超过大舅哥的时候，宋子文离倒霉也就不远。宋子文又要倒霉了，莫非他就是传说当中的倒霉催的吗？这一次还真不能完全怪别人，这一次宋子文有点自找。原本这应该是宋子文驻美功绩的一部分，经过他的不断努力，中国得以跻身四大同盟国之列，蒋介石更借此当上了中国战区总司令，与罗斯福、丘吉尔、斯大林并肩。洋洋得意之余，他向宋子文提出想邀请一位美国将领出任他的参谋长，一来可以在国际上挣足面子，二来以后跟美国要援助兴许更加方便。委员长发话，宋子文格外的上心，能给妹夫找个什么样的老外跟他自己的利益那可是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的。经过反复衡量，宋子文圈定了这位约瑟夫·史迪威，西点军校毕业，官拜中将。在接任中国战区参谋长之前，此人已曾四次来华工作，前后长达十余年之久，在美国军界政界享有中国通的称号。史迪威受到本国高层的器重，又能说一口流利的汉语，在宋子文看来，能把这样一个高级将领推介到蒋介石身边出门面，实在是一件皆大欢喜的事儿。只可叹这个一向认为自己最懂美利坚、最能玩转大老外的外交部长，在这件事情上彻底的看走了眼。于是乎皆大欢喜变成了满盘皆输。正是因为极受美国高层器重，史迪威身上那种目空一切、舍我其谁的狂劲儿才格外的强。接受中国邀请赴任之前，史迪威被美国军方授予了大把的权力，而其中很多项竟规定连蒋介石都不得过问干涉。这还只是小事儿，更严重的是俩人经常在战略战术上发生莫大的分歧，以至于史迪威多次在日记中直接咒骂蒋介石为蠢驴。而当蒋介石发现他的这个美国参谋长在政治上竟然非常认同中国共产党的主张时，那一口恼羞成怒的血就差点喷出来了。本想给自己配一个高级打工仔，结果找回个处处跟自己作对的爷；本想玩一手锦上添花，却不料对方非觉得是来雪中送炭的。你说这蒋介石能受得了？1942年的七月份，蒋介石第一次提出撤换史迪威，没成。转年八月，他再一次提出相同的要求，结果呢，史迪威还没当回事，宋子文先慌了。汉敌当前，将帅不和，
此为大忌。他那个蒋姓妹夫是个什么样的人，宋子文太清楚了。要是哪天把他这个推荐人当成出气筒，想到自己费劲巴拉找的将军，到头来没准会将了自己的军，宋子文觉得实在是不值当。他打定主意，甭管多难，史迪威必须轰走。由于总是被设计、被耍弄，宋子文去办公室找蒋介石的时候，往往都是气鼓鼓的。但是，1943年10月的这次，风尘仆仆刚从美国归来的宋子文却一反常态，他特别的兴奋，以至于都忽略了称呼上的一些规矩。宋子文直接就说：“同正啊，美国那边都答应了，同意召回史迪威。”他马上就得走，勾引，勾引我位。哦，子文兄，不急。面对几乎在手舞足蹈的宋子文，蒋介石却非常淡然。停顿片刻，他说了这么一句：“于这几日忖度再三，决定还是留用史迪威将军吧。”啊！宋子文当场瞠目结舌。你知道我为了让他们召回史迪威费了多少劲儿吗？我在美国国会一路磕头，都快磕到罗斯福那儿去了，你知道吗？现在你告诉我要留用，你还是人吗？多少的委屈就在宋子文的心头翻滚，他就像火山一样要爆发了，但终究如骨鲠在喉，他一句话都没有说，只听咣当一声，就如同之前无数次的不欢而散一样，宋子文摔门而去。望着宋子文离去的背影，蒋介石目光阴沉，长久不语。他的心里同样拧巴，留用史迪威他当然不愿意，但是出于大局考虑，他还是先防着身边这位大舅哥宋子文吧。所有的外人，甚至也包括像宋子文这样的内部人士，肯定都会觉得蹊跷，蒋介石恨史迪威恨得牙根痒痒，却为什么会在美国已经答应将之召回的情况下又决定留用了呢？如此吊诡的变局，其实都只能问一个人，宋家的大姐宋霭龄。简单来说，宋霭龄导出这样一幕出尔反尔的大戏，目的全是为了自家丈夫孔祥熙。此时由于各种丑闻缠身，孔祥熙在国内国际上的名声都很臭，而随着美国援华的款项物资频频到位，宋子文眼见就将荣归祖国，那一旦宋子文得势，老公的财政部长等等要职还怎么可能再当得上呢？你若安好，便是晴天霹雳。一直不太能理解，为什么对于大帝宋子文，宋霭龄总是秉持着一种仇视的态度。总之，提防了那么久，终于等出了史迪威这个事儿。宋霭龄决定出手，而且还要拉上另外一位，那个对大哥意见颇多的小妹。宋美龄。1943年9月13日到9月28日，2周时间，宋霭龄、宋美龄先后6次见了史迪威，目的只有一个，劝史迪威向蒋介石道歉，让委员长下得来台，脸上有光。与此同时，宋美龄在家里不断提醒蒋介石，中美英三国首脑峰会就要召开，此时拿下史迪威恐怕太不给罗斯福总统面子。里里外外这么一撺掇，蒋介石和史迪威真的就握手言和，也不再提撤换什么的了。结果从头至尾只留下宋子文一个，两边都得罪，里外不是人。其实明眼人都看得出来，什么道歉呐、握手都是假的，
蒋介石根本就容不下史迪威，这一点史迪威自己的心里也跟明镜似的。在沿河那天的日记中，史迪威写下了这样一段话：一条响尾蛇没有发出响声就咬人了，虽然我不知道响尾蛇是谁，他真正的目标又是什么。真正的目标早就已经被咬得伤痕累累了，就当宋子文为了史迪威事件黯然神伤甚至悲愤交加的时候，宋霭龄正在为蒋介石做如下的思想分析工作。你说大帝干嘛这么积极的要扳倒史迪威，还不是为了让美国人滚蛋，好自己支配援华物资吗？之前听妻子告状说他独揽大权，此刻又有大姐指点的这么清楚，相比于史迪威，宋子文的权力膨胀和个人野心才是蒋介石更为担忧的。既然现在美国方面已经没有什么必要再指着他了，那对于这位大舅哥可就真的需要严加管束了。蒋介石决定开会，开家庭会，开针对宋子文的家庭会。说得通就说，说不通不可能说不通。宋子文正襟危坐在沙发里，蒋宅的气氛让他觉得不舒服。房间里一共五个人，都是家人，但宋子文总觉得那八只眼睛里透出的目光和户外的天气一样冰冷，同时又是那样一致的不怀好意。妹夫蒋介石率先开口，他语气委婉：子文兄，美国租借物资的管理权你看是不是可以交出来？现在社会上已经有丑闻流言在疯传，以地逾舰，是不是可以交给财政部管理更为稳妥？接下来的会自然是越开越不痛快，继而就生出了激烈的火药味儿。宋子文不仅拒不交出美国租借物资的管理权，还态度激烈地指责起了蒋介石，话说得越来越狠，眼见宋美龄一个没按住，哎呀，口字还没有来得及说出口，宋子文的额头上已经被蒋介石砸过来的茶杯豁了个大口子，血瞬间就模糊了宋子文的视线。朦胧中他看到妹夫的脸憋得通红，妹妹的脸吓得惨白。这是继1933年那记耳光之后，蒋介石第二次暴打宋子文。由于没有被正史所收录，所以现场到底是个什么样描述的各不相同。有人说两个人只是拍着桌子对骂，还有的说蒋介石掀了茶几上的杯子，但是没有扔向宋子文。那我们为什么会采用最激烈的版本呢？之后告诉您，我们有证据。无论真实版本到底如何，总之宋子文的人生就这样随着一次家庭会议再次跌到了谷底。自1943年10月高调回国之后，宋子文就从政府高层和报纸广播中消失。一个月后的11月19日，蒋介石赴开罗参加中美英三国首脑会议，包括前任外交部长王宠惠在内，随行人员一大堆，但努力促成此事的在任外交部长宋子文却踪影不见。宋子文在哪儿呢？此时他正被蒋介石软禁在重庆的住所里，不准参加官方的活动，也不准他回到美国。此时距离他上一次挨打正好10年，而观其心境却无法与往昔同日而语。当年他还有小妹宋美龄回家和蒋介石大闹，替他出头，保他在经济上能大有成就。现如今能够在蒋介石面前说上话的人都被自己得罪光了，再过一年自己就到了知天命的年龄。但从此刻的遭遇来看，
他宋子文的天命难道就是这样被打入冷宫终生吗？蒋介石软禁宋子文，勒令其闭门思过，这一关就是两个月。当他再次出现在妹夫面前的时候，恭恭敬敬递上去的便是这份保存在美国斯坦福大学胡佛研究室里的文献。其中这样写道：两月以来独居深念，旧历成多，痛悔何及，切之于君座，在意虽为僚属，而恩实于骨肉。旧历成多，痛悔何及，这样卑微的话都能说得出来，宋子文真的是变了。那个曾经极端自负、心比天高的财经博士，终于在现实不断的打击之下，对着那个恩实于骨肉的冤家，红口白牙的做出了选择。平日所以兢兢自立者，为之效忠君座，以求在革命大业中略尽捐哀之报；而抗战以后，内心更加兴奋，无论在国内国外，为之埋头苦干，秉承君座指导。今以戴罪之身，诚不敢忘有任何独请，一切进退行藏均为君命视听，扶起无论处何地位，所以效忠图报君座之志，犹必与青天白日同其真衡，始终不渝。一口一个秉承君座指导，一口一个均为君命视听，宋子文自比对蒋介石的忠诚竟如青天白日。我们已经很难去揣摩在这两个月的禁闭之中，宋子文到底经历了什么样的痛定思痛。在这样一份言辞恳切、委曲求全的悔罪书中，又能有多少是他的真心话呢？但不管真心与否，蒋介石好像还是选择相信了大舅哥。半年之后，美国副总统华莱士到访重庆，宋子文以国民政府外交部长的身份陪同接访全程。而这一次没有出现在欢迎队伍中的重要人物是谁呢？是行政院的副院长兼财政部长孔祥熙。曾有史学家形容孔祥熙和宋子文就是蒋介石政权中的一副跷跷板，此起彼落。孔祥熙跑路，宋子文自然也就得以重新走上政治舞台。1945年，宋子文登临他个人仕途的巅峰，被委任以行政院长兼外交部长的高位。效忠君座的那句话，蒋介石需要他来兑现。但不知是不是因为多年的政治角力以及来自家人不断的背离，严重磨损了他的判断力。政坛高调复出的宋子文连出昏招。抗战胜利后，为表忠心，宋子文忙不迭地登上了反人民的战车。曾经因为不同意剿共而挨过蒋介石大嘴巴的他，此时却求援拉钱、筹款筹枪，死心塌地地为蒋介石挑发的内战服务。而在经济领域，从把接收敌伪资产变成了接收大员们的饕餮盛宴，到为了填补战祸留下的千疮百孔而倒腾国库、黑箱操作的黄金蜂巢案，短短两年间，国统区饿殍遍野，民不聊生。无论政治经济，已经被捅出了无数窟窿，四面漏风，左右之处，却已无计可施的宋子文只能是黯然请辞。而蒋介石甚至连打他的心气儿都没了。1947年，宋子文被发往广东任省主席，替蒋介石准备退路。极致大厦将倾的那一天真的降临，宋子文却最终和国民党政府分道扬镳。1949年1月，蒋介石下野之时，宋子文也要走，但是他没有奔赴台湾，而是选择了香港。行将动身，蒋介石前来送他一程。
这对做了20多年的亲家和冤家分手时的对话是这样的。蒋介石说，你为党国做了许多事，我都记得。宋子文的回答却是，你打了我几次，我也记得。还记得茶杯事件吗？既然宋子文说的是打了我几次，那看来当年蒋介石确实是用那茶杯砸中了宋子文。不过不知道听见这样的回答，蒋介石又是什么样的反应，会不会也感觉如同挨了劈面一掌呢？由香港赴巴黎，由巴黎而美国，最终宋子文还是定居在了他更能适应的环境。他是从报纸广播中得知了新中国成立的消息，而当蒋介石最终逃离大陆，狼狈不堪的新闻传来，宋子文一笑置之，彻底远离政治。宋子文把后半生的精力大部分都投入到了家庭之中。从1950年开始，宋子文的三个女儿相继出嫁并陆续生儿育女，孙辈的降生给宋子文夫妇晚年的生活带来无限的乐趣。而每当外孙们的生日聚会召开，当上老爷的宋子文也会更加思念那个遥远岛屿上的亲人。1963年2月，宋子文再次回到台湾，这一年蒋介石76岁，宋子文69岁，都是已经过了耳顺之年的老人了。十几年没见，双方却还是话不投机。两个人在一起交谈，几天下来不超过30分钟。唯一的一句有感而发是蒋介石对宋子文说的，我这一辈子跟你做生意都是赔本的买卖。这一对妹夫和大舅哥终究没能做到一笑泯恩仇。在蒋介石的日记中，宋子文几次重大的不听话不作为都被归结成了国民党败退台湾的罪魁祸首。1967年，孔祥熙去世，蒋介石亲笔撰写了长文哀悼。而在4年之后，宋子文去世的时候，蒋介石只字未写。1971年4月25日，宋子文在吃饭的时候被一个小肉块卡住喉咙，导致窒息，猝然西去，享年77岁。又过了4年，蒋介石病逝，两个人吵来斗去，大半生，恩恩怨怨，就此都成为过眼云烟，只剩下宋美龄孤然存世，回忆着哥哥还有丈夫之间的点点滴滴。1971年9月1日，宋子文去世后不久，宋美龄从台湾给宋子文夫人张乐怡寄去了一封家书，信件的内容均是英文打字而成，但是抬头一句略显颤抖的中文笔记，亲爱的嫂嫂，已经流淌出多少的哀愁，寥寥数语之间，思念和亲情的温暖气息已经是扑面而来。亲爱的嫂嫂，今年的夏天酷暑难当，竟致我未能及时体味你的细心，承蒙你在这个多事的季节还在想着我，感谢你寄来的国画册籍，我的身边终于有子文哥哥的东西相伴了。美，蒋介石夫人。